我们留看一下技术方案设计的一个总结。本章内容已经结束了，本章内容呢不是很多，也没法多讲，因为它本身就比较抽象，你再讲多了那就更懵了啊。所以最终关注的我们还是三点，第一点就是架构设计图，第二点就是页面和 API 的设计，第三点呢就是数据模型的设计。好，我们就简单回顾一下吧，花一点时间简单回顾一下。架构设计图最主要的就是分层，大家记得那个图吧，我这儿有个图没贴出来啊。分层，然后从左侧到右侧是路由层、controller 层，然后 cat 层，然后 service 层，对吧？然后再往下是 db 那一层，以及分层的意义。分层的意义我们之前也说过，就是它会让程序更加清晰，然后每一层负责不同的内容，这样的话就便于扩展，便于拆分。页面和 API 呢，最主要的就是模板、路由和组件，它们之间是怎么一种关系，以及模板分为哪些，它们是怎么样的路由设计。然后 API 到底是怎么设计，以及 API 哪些，每个页面都有哪些 API， 然后各页面和 API 组件的关系，这个是最重要的，对吧？再往下，数据模型设计。数据模型设计呢，就是四张表啊，虽然只有四张表，但是这四张表中呢，因为它们有很多的这种外界关系，所以说导致也是比较复杂一些。最后呢，我们要记住这三大范式，也就是说我们在以后自己做那个数据表的设计的时候，我们这个也可以做一个很重要的参考。重申啊，该部分内容比较抽象啊，这个已经说过了，咱们再说第二遍，听不懂没关系，能听懂算多少，因为我们后续每一部分开发的时候都会再次拿出来，不管是架构设计还是页面和 API 还是数据模型设计，我们都会拿出来再次重申一遍，就是再次重新回顾一遍。我们虽然这儿只讲了一遍，但是我们后面会再讲很多遍，就是保证你在学完这门课的时候，你的每个技术方案的设计都能很清晰的去明白，而不再去像现在这么抽象这么糊涂。